我告诉你的秘密。哎，全家福，高兴一点，高兴一点啊！哎，我是庄小萌，这是2023年的春节。今天起，我失业了。小萌，这是你上个月的工资。对不起了。这是这家店的最后一批客人。春节快乐！春节快乐！小萌，以后常联系。好，爸爸要给你拍照了，请客爸爸。哎呀！哎，特别好。太浪漫了。对，好看，好看。大过年的。这个秘密不能让妈妈知道。爸，你得帮我保住这个秘密啊！我不能让我妈成为最伤心的人。嗯呐，你妈要强，在亲戚那儿可劲儿夸你，这不能让她知道。可是老姑娘，我可不敢保证你小姨她。我早上送你小姨的那箱奶，那该不会就是你拿回来的那箱吧？庄小萌工作没了，我在那箱里看到她离职信了。工作丢了，他妈得多伤心！姐，小萌工作丢了。小萌工作丢了。小萌工作丢了。庄小萌他妈，你姑娘工作丢了，完蛋了！现在不全知道了。闺女，你看你大舅这儿多好，要是地儿小了点儿啊。老大呢？对。牛奶呀、啊，送你表哥那儿了。且慢。定。过来。去。抬头，挺胸。好事要来了，表哥，过年好！看这头吗？我一直在忍。好兆头，好看呐、啊！大爷拍照了，好看了，小姨，还瞅啥呢？完事儿了。哎呀妈呀，真好看！整哪儿啊？走，去大爷那儿求奶去。大爷，过年好！今日小萌来此地，蒙牛牛奶没找到，去哪儿了呢？我牛奶呢？去了你三姨的家。三姨家六十多公里，咱跑。好事要耐心等，要耐心等的。二哥，二哥哥，你闺女长大了。多亏没随你一身。经理，经理。今日小萌来此地，蒙牛牛奶没找到。不行了！哎，不对。呜！爸爸，干啥呢？你大伯对这事老敏感了。呜！Let's go!
前后悔，这折腾啥呢？这哎，奶，这不是我那箱奶，不是我那箱奶。哎，爸，你咋瞅这屋这么眼熟呢？萌啊，你小时候咱家就搁这屋住，咱搬到城里了，这就给你三姨住了。这是你小时候，喏。小萌，你和你妈年轻时候长得一模一样，好看。你要强。2003年10月，工厂转型，日子很难。小萌5岁，能挺过去，加油啊！2003年11月，小萌在长身体，不想让小萌觉得自己比别的孩子差，再加把劲儿。2003年12月，冬天很冷。但只要一家人能凑在一起，就什么都不用怕。等春天来了，雪化了，路就不难走了。坚持下去。来了。哎，太冷了，外面。阿姨，过年好。二姨，过年好。二妹，过年好。阿姐，过年好。二姨。弟妹，二妹，弟妹，老妹儿，过年好，还知道回来呀？妈，哎，你都杵在这儿干啥？妈，工作没了。工作没了能咋的？多大点事儿啊！那我要是没钱了，谁养我啊？妈妈养你。给别人啊，一家人在一起就是好。